今天为您朗读由时兆文化出版的《每天都是新的起点》。7月9日，按着正义分解上帝的话语。今天的经文是提摩太后书2章15节。你当竭力在上帝面前得蒙喜悦，做无愧的工人，按着正义分解真理的道。年轻时的我喜欢参加当地教会在安息日下午举办的青年聚会。除了有趣的活动外，还有一项比赛，就是看谁能最快找到并读出特定的经文。我的姐姐艾莱达总是能毫无悬念地赢得比赛，就好像她的圣经都能自动打开到对应的章节似的。试想几个世纪前的圣经，其实是只按书卷排列，没有划分章节，那翻查起来肯定得花不少功夫。史蒂芬·兰顿是坎特伯雷一位有影响力的大主教，他于1228年7月9日去世。人们认为他是为圣经分了章的人。之后到了1448年，犹太拉比末底改南森将旧约圣经分了节。1551年，罗伯特·斯提反在南森的分节基础上，对新约也进行了类似的划分。第一部带有完整章节划分的圣经是1560年的日内瓦圣经，它是在英王钦定版圣经之前一本极具影响力的新教圣经译本。那么按着正义分解上帝的话是什么意思呢？这至少包含4个重要层面。第一，表现出对圣经的熟悉。第二，尊重圣经，将其作为上帝的话语。第三，正确解释其内容。以及第四，允许其真理改变我们的生命。你手中拿着圣经时，要记得你是站在圣地。只把圣经当作一本好书是远远不够的，它必须成为你整个生命的光。要以圣经为你的顾问，你若保持自己的心脱离世上的无稽之谈，就必迅速地熟悉圣经。你越研究圣经，就越深地认识上帝。圣经的真理必写在你的心中，留下不可磨灭的印象。上帝的圣言给我们的生命带来喜悦、意义和希望，它是连接时间与永恒的神圣桥梁，也是永生的唯一条件。